祝他一路顺风，然后达卡尔加油。啊，我们会想你的，博阿斯。博阿斯再接再厉，啊，博阿斯加油。啊，我先祝他在达卡尔拉力赛能取得好成绩，能够一切顺利。然后未来不管是从事足球教练的职业，还是从事别的事业，都希望他能够一切顺利，家庭幸福。希望他回到欧洲赛场吧，能够一帆风顺吧，然后他带着球队能够获得很好的成绩。我们也衷心地祝福他在今后的工作中，包括职业生涯中，都能取得更好的成绩。那他在心中也永远记住我们 SIPG 有这么一群可爱的球迷。那么我觉得还是祝愿他不管日后在哪一个场合，在哪一个舞台上，都能够继续发光发热。感谢博阿斯，其实这一年来对于球队的付出，他的贡献大家都有目共睹。祝他后面的工作顺利。博阿斯加油！博阿斯加油！博阿斯加油！Guys, thank you so much for this reception. 非常感谢大家能够前来送机。Thank you, SIPG, in my heart. 我会把上港放在我的心里。好，我会永远忘不掉上港。Thank you. Thank you. Thank you. Thank you so much. Thank you. I love you. Andrew. Thank you. Boss.Thank you, Boston!